谁有东西要分享？一二三四五，这是我的小马，我的小马是黄色的。这是我的小鸟，我的小鸟会唱歌。这是我的小牛，我的小牛爱吃草。这是我的小羊，我很喜欢我的小羊。这是我的小虫，我的小虫在哪里？你的小虫在这里。找到小虫了。